复旦街祈愿文，慈悲伟大的佛陀，我们在此地虔诚恭敬的礼拜，因为你诞生到世间来了。在春暖花开的时候，南皮云里面的奇华真言，假如如各种的万众欢腾，呼风吹拂方向，众鸟齐声歌唱，从此人家有了光明，从此人家有了福报。你一手指天，一手指地，发出天上天下唯我独尊的宣言。你脚踏七步，莲花朵朵，用清净法水洗涤娑婆尘土，顿时浑浊的溪水变得清澈，人间的星火直升起来，天空奏着优美的音乐，地上出现稀有的瑞香。这些都是在呼应圣者你光临世间，慈悲为他懂，由于你降诞在娑婆世间49年的说法，呼之影响三大无生奇迹，三无余慧的探经，呼之不请万亿众生无佛。慈悲伟大的佛陀，是你打破世间阶级的制度，是你宣说缘起平等的法门，是你开示众生佛陀的指尖，是你唤醒广大有情的沉迷。佛陀，慈悲伟大的供应你降诞在娑婆世界，有的地方在张灯结彩喜气洋洋，有的地方民众巡行锣鼓喧天，寺院举行浴佛典礼，信徒全家庆祝佛诞，这是佛子们在纪念你的恩德，这是佛子们在感念你的福佑。哦，伟大的佛陀，请悲悯我福薄德浅，只能以思念慈母的心情，称你伟大佛陀的圣号。慈悲伟大的佛陀，我愿双膝跪在你的座前，我用双手抚摸你的精神，我奉上心香一半，做到你复真慧发人常住，让我与你的复安相应，洞察众生之苦，让我与你的复口相应，落述妙胜之语，让我与你的佛身相应，常住不情之友，让我与你的佛心相应，笃行立身之事。慈悲伟大的佛，我们愿尽行事传扬真理，我们愿信生命广度有情。慈悲伟大的，请你接受我至诚的祈愿，请你接受我至诚的祈愿。